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，我是养娃不焦虑的老孟。早上的时候呢，我在菜市场给大家录了一条视频，和大家一起找了一下藏在里面的润肺小食材。那么食材买回来呢，我们就要给孩子做一些小小的药膳，来帮他们改善一下冬季干燥的这个心肺功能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打算用买回来的食材给孩子先做一道小甜汤，来和大家分享一下。这就是一会儿炖甜汤我会用到的食材：一小节山药，我选的这是焦做的淮山药，它和菜山药不同，它的口感更面，而且它的药用价值会更高。虽然我不知道为什么吧，但是好像只有焦作这块是产这个淮山药的。然后就是早上买的马蹄，因为这个马蹄个儿比较大，然后煮糖水的话不需要太多，所以我就准备了2个。这是早上买的鲜百合。看到它真的是不太好看，但是呢，比起干百合，它的食用价值会更高一些。然后呢，我一会儿大概会用到半个左右。就是百合的话，其实也不适合放太多，一般一个人一天也就是8到10片就已经足够了。那小孩可能还要酌量的减一些。那枣呢，我这个是新疆的菌枣，它比较大个儿，所以呢，我就选了1颗，应该甜度就可以了。这是早上买的鲜银耳，它的这个朵还是比较好的，没有什么杂质。然后一会儿我大概会用到1/3到1/2朵，这一朵大概能做个2到3次吧。这个山药的粘液是非常多的，有些朋友呢摸到这个山药的粘液可能会出现手痒。如果你经常摸到山药会手痒的话，你可以在切山药之前或者给它削皮之前，提前在手上抹一些油，都可以缓解这些症状。这百合像这些，它就是干巴，其实没有关系，是可以吃的。就真正没有漂白过的百合，它是就算里面再白，它也不可能出现那种雪白的症状，有点像大蒜的颜色。这个马蹄呢非常容易坏，所以呢在买的时候一定要先捏一下，如果出现软的情况就不要买。而且呢，削开要看一看，正常颜色的马蹄它应该是白色的。如果你刮开皮之后发现里面出现黄了，或者说有些想变软的迹象，那么最好就不要再给孩子吃了。现在食材我已经全部都切好了，然后呢，我的锅也拿出来了。这口小电锅呢，可以说是从我的少女时代用到了小媳妇时代，现在又用到了中年老妇女时代。她的岁数要比我闺女大多了，就是有时候我会用它炖一些糖水啦，或者说是用它来做一些江米甜酒之类的，挺好用的。现在把所有的食材都倒进去。看上去也不少了，水只要没过食材就可以了。好啦，现在热乎乎的糖水已经出锅了，大家一起来看一下。可以看到它这个粘稠度还是很高的，而且离得很远就已经闻到了枣子的味道。感兴趣的朋友，下次不妨跟我一起来尝试一下这道甜丝丝、暖融融的润肺汤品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